房市大小事，不結婚不買房，年輕人的錢沒有不見，只是不想要再流進房市了。先說結論就算不買房的年輕人變多了，那你只要資產是在蛋黃區，還是不用擔心的。嗨，我是買房阿元，訂閱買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錢。那我們上一期影片聊了高雄豪宅市場要崩塌了嗎？如果你還沒看過的話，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來跟你討論，不結婚不買房，錢到哪裡去了？這次我們來聊個新聞標題我念一下：不買房不結婚，入 Z 世代屬足風潮，錢全花在這些地方。那他講的是中國年輕人現在發生的狀況，他們現在發明一個新的名詞叫屬足，老鼠的屬，屬足。那意思是不太願意進行傳統意義社交的族群，就是透過手機或電腦在網絡上進行社交活動這樣。然後 TVBS 也做了一張整理圖你看，那意思就是說，現在中國面臨通縮，大環境不好，所以年輕人就開始宅在家裡，然後玩各種的數位娛樂，因為這種玩樂不太需要花錢，就手機就好了，更不要說什麼買房子、結婚什麼的中國還有中國的一個問題叫做彩禮彩禮文化，就是男生要娶女生要拿出彩禮，然後女生的話就嫁妝就隨便，然後那個彩禮很恐怖那個彩禮他們都說什麼88萬人民幣、138萬人民幣這樣，可是你去看他們的平均的那個工作收入，他們怎麼可能會湊得出這個彩禮？然後那個女方又在那邊說你拿不出這個錢，就別想娶我的女兒，就這樣。彩禮文化有多嚴重？它不是說個別一些比較落後的村子這樣而已而是大城市大城市也都這樣，變成說什麼父母為了想要早一點抱孫子，還要去幫兒子去準備所謂的彩禮錢那政府都出手干預了，禁止去收取那個高額的彩禮因為這個很嚴重打擊結婚率，然後少子化，這樣很誇張。他們的彩禮比我們變態很多，我們叫做什麼聘金嘛，對不对？然後大小禮什麼的這樣，那他們的彩禮直接比我們這邊瘋狂好幾倍。大家都是農村人，可是今天你要娶我的女兒我就要敲死你，我就敲你這個盤子你就是要好幾十萬人民幣給我拿出來就這樣把這個好好的婚戀嫁娶搞得好像一門賣女兒的生意。好，那這是中國的狀態，我們也來講一下台灣的狀態。先看一個數据，根據主計總處的統計台灣人的平均薪資已經來到了47884元你有感覺嗎？4萬多，這叫平均薪資。平均又有那個經典言論嘛，就是說什麼平均一顆睾丸的嘛你有感覺到嗎？47000。不過我想会看我頻道的觀眾朋友們應該都已經脫離47000非常非常的久了，都在拉高平均值的因為那個還在3萬塊左右，還在溫飽線上掙扎的朋友，房地產的主題太過遙遠。然後我也查了一下，2014年的平均薪資是47000， 2014呢，對不對？怪怪的，過了11年，平均薪資沒有漲，基本薪資倒是漲很多啦，但平均薪資都沒有漲。然后通膨現在相當嚴重。民眾的體感嘛，一顆荷包蛋現在加蛋要15塊然後吃一個排骨便當從以前的80塊差不多就可以吃到，現在都要120，然後雞腿的話更貴，可能要130、140、150這樣。那房價指數從2015年的 100.77 噴到2025年，你猜現在變多少？房價指數噴到現在是149.03爆噴了 1.48 倍10年可以爆噴 1.48 倍，結果薪資成長多少？47000变成47884，这幾趴我就不算算出來只是大家心寒而已。所以你要知道年輕人的錢花到哪裡去了那以下是我的一家之言，你就聽聽看那現在年輕人的心理狀態是什麼？我幫你描繪一下，就是說男生退伍嘛女生可能研究所畢業，他工作了3年5年，薪水沒什麼漲，然後房價一直往上跑，本來他就覺得買房子這件事情跟他沒什麼關係，本來就買不起了然後越看越覺得說怎麼可能買得起這樣好，那怎麼辦？那這些錢乾脆拿來及時行樂小確幸及時行樂，乾脆就拿來爽就好了。所以他們不是不消費而是他們把消費的目的整個調整掉了從為未來做好準備成家立業，成家立業，先成家再立業那這個成家這件事情就算了，就直接立業然後直接就出國就旅遊，變成說就會來購買現在就會爽的快樂
比方說你今天只要花200-300塊叫一個外送啊，抽個一番賞啊，然後花300-500塊開一個拉布布的盲盒啊，那種快樂是馬上就會有感的，馬上反映出來。但如果你要買房子呢，不好意思，先省吃儉用好幾年，把头期款硬生生存下來，好，然後把錢拿去付头期款，然後之后再花30年來還房貸，每個月都在扣房貸錢，這個扣房貸錢啊，都會造成自己的生活品質受到壓縮。前路不還房貸多好花啊，對不對？可是拿去還房貸，我手上可支配的錢就變少了。然後到老了才真正擁有一間房子，你叫這個年輕人怎麼選？但及時行樂給他選下去啊，不然呢？你不信的話，你去機場逛一圈就知道了。出國的人是老人多還是年輕人多？再來你去看現在各種模型、公仔、盒玩，現在貴一點一尊都要上萬，2-3萬的都有。然後手遊氪金一個月花幾千塊的大有人在。你覺得這是誰在消費？未滿18歲的屁孩嗎？怎麼可能？就是這群新聞裡提到的年輕人啊！這些東西便宜嗎？不算便宜。可是有一個共通點，就是花完就結束了，不會綁住你20年。所以我們不能說年輕人不會想，而是應該說他們不買會綁住自己的東西。你那個外送也好，公仔也好，氪金也好，全部都是同一個邏輯。花得起，爽得到，現在就可以，那就代表什麼？代表年輕人不是放棄未來啦，他們只是不願意拿現在的自由去賭一個看不到以後的那種薪水追不上房價的時候，他選擇先把當下的日子的爽度給他提高，而不是先把自己壓垮。這才是不結婚不買房錢真正跑去的地方。最後你要知道，年輕人不買房，你房子要賣給誰？最後來討論一個說你現在買和問號的問題啊。那年輕人都不買房了，那這個我的房子下一手我要賣給誰？未来房價怎麼辦？然後還有什麼少子化什麼沒的？我的判斷是說，如果你的房子是買在蛋黃區，那這件事情是真的不用擔心。為什麼？你想一件事啊，年輕人說不買房，但是他有時候他不住嘛，他一定要住啊，居住需求啊，他還是要住啊。那年輕人會住在哪裡？工作機會多的地方。那工作機會多的地方是哪裡啊？就蛋黃啊。所以他不買他就租，他跟誰租？跟你租啊，這題就解了。那你說萬一這批年輕人老了怎麼辦？對，這個講一下除了工作機會多以外，年輕人還喜歡，因為工作機會馬上這個留言我一看現在就說沒有啊，現在 work from home 這個遠距工作所以說蛋黃區房價那麼高，他可以去宜蘭海景民宿裡面照樣可以接 case 賺錢。現在一人公司當道，大家都斜槓，什麼有沒的。可是年輕人他對比那個清心寡欲硬不起來的老人，他還有一個現象叫做他們會扎堆聚集在哪裡？消費聚集之處。消費聚集之處，消費聚集之處是什麼？也不是說他很有錢去消費，而是說吃喝玩樂。百貨公司、海底撈開到凌晨4點，你去看半夜2-3點還是一大堆人還在那邊慶生消費聚集之處。然後他要漂亮的這很迷幻的酒吧然後他要文青的書店然後他要燒肉餐廳，他要這種東西就會聚集在一個地方，他就不会突然開在什麼拉拉山上。你開在拉拉山，光那個交通就把一大堆人拒之門外，然後消費有聚集起來的，反正就是一條街會越開越熱鬧就有這個現象像高雄的明誠路什麼茶六燒肉然後現在還有反正王品樓對不對？一樓是那個王品牛排，然後上面是響鴨，然後对面是青花椒，聚集在一起。王品它都聚集在一起，王品現在是開在哪邊，大概都會有自己的客人，他選擇的是聚集在一起，然後還有天好運什麼都在旁邊，這就是消費聚集起來这就是年輕人會想要居住的地方，而不是什麼拉拉山上，而不是什麼宜蘭海景就這樣。我講個切心你不要玻璃心就是後面還有怎樣，還有新的年輕人啊長江後浪推前浪，後浪源源不斷每一代都有新的人從外縣市往蛋黃區裡面擠，這個需求是不會斷掉的。你說少子化，你去查完那個少子化，真正要等他們進入社會之後，這個是西元幾年的事情。好，你在那個少子化正式發威之前趕快完成自產或是什麼，那個提早退休都是有辦法做得到。像我現在就在執行這個東西啊。然後少子化，我老實說我是一點都不怕，只要確定真的是正蛋黃區的話，那就 OK。當然去物理空間上，它就容納不了那麼多人口可是大家都想要去的地方，自然形成支撐。那個少子化又來了，一開口全台灣少子化現象一起討論
按你忠孝復興捷運站走路10分鐘圈起來的範圍裡頭的房子的戶數能提供居住的坪數就這麼多而已啊！你給他買在那邊，你要怕什麼哦？然後銀行都敢帶你首購8成，那銀行也不怕嘛哦。好，那這個蛋黃區的房子，就算年輕人買不起，還有誰？自產跟換屋，他們會接手的。所以接手的本來就不是只有全部年輕人而已，所以不用擔心。但如果你的房子不在蛋黃區，那你就真的要思考一下哦。因為當年輕人不願意扛房貸的時候，他一定先放棄什麼？離市中心最遠的那一圈。到時候你的房子不是沒人買的問題，是連租可能都很難找到租客。你的房客最後只會剩下其他沒有選擇的人。所以同樣是房子蛋黃區跟非蛋黃區面對的是完全不同的未來，這才是我們長期資產要考慮的事情。講完啦，我整理一下，今天我聊了一個很多朋友都有在討論的話題，就是年輕人不買房。好，那我們先討論台灣年輕人為什麼不買房、不結婚，把錢用在及時享樂上。原因就是在薪水追不上房價、投資未來的代價太大的情況之下他們就滿足當下就好，及時行樂，正是這樣，及時行樂。同時也說明了在未來這個房市會遇到2種不同的情況。那蛋黃區因為持續的需求還在推升相對穩定。那非蛋黃區可能會面對明顯的風險，像現在第7波信用管制以後很多蛋殼重劃區當初轟轟烈烈的，那現在全部都屌還有一整個重劃區的預售建案，全月所有的建案加起銷售了0戶這種事情都跑出來了呢。你看蛋黃區，中永和板橋新板特區台北市中山區、台北市大安區。那個房價如果有修的，那也不叫跌好嗎？那個就是屋主隨便賺多賺少而已，就這樣。結論是年輕人的消費觀念已經改變了，我們的資產策略也要調整一下，不然未來可能会遇到很嚴峻的挑戰。版本不一樣我再說一次，版本不一樣。以前你爸爸媽媽，你那個有錢房子很多的親戚長輩他們那個時候的版本就到處都在開科學園區然後沒有信用管制，沒有平均地權條例修正案，沒有房地合一 2.0， 什麼都沒有。那時候你敢買房子，那是那時候的版本然後他們迎接到了7年級龍年出生的大潮現在這些7年級大家都是30-40歲了，工人師中產階級，中流砥柱，就竹科那一群人。你現在版本不一樣，你現在限制一大堆，然後現在又有那個少子化大學都在減班，還有那個才校的把學校廢掉，這個在以前都無法想象版本不一樣。往蛋黃去，尤其是我們這種要長期資產的往蛋黃會是比較穩健。最後我想問你，如果年輕人都不買房，政府還要蓋嗎蓋，不然他們老了要住哪裡？ B 不用蓋，越蓋問題越多。 C 不要蓋，要相信市場那只看不見的手。對講八卦之前先打個岔長期看我的朋友都知道，高雄置產要找誰？找台灣房屋美術之星店林店長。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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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小老鼠5個 go， 免費的那每隔幾天你都可以看到一些有增值潛力的房子被 po 出來。那跟我說好友已經加到超過7000人了，真誇張。那想置產台北市、新北市的朋友，就加台北101蕭店長的 LINE， 小老鼠 buy 台北，小老鼠買台北，這樣，那讓蕭店來幫助你成為天龍人。跟我說已經超過2000人加入了趕快加，越早加入越早挑案件。買了雙北，你想要裝潢，你就找漢一室內裝修裝潢找誰？不是找，就是怕被當盤子敲嘛。我就推薦漢一陳老闆。反正問不用錢，小老鼠漢一HANYI 漢一，你想要只做一間廁所的翻新，這都可以反正你先問，拍照傳過去，去丈量討論之後再說。漢一很有實力的，資訊欄裡都有連結。那你看全台房市冷淡中，高雄的重大建設卻一個都沒有停。你不趁現在挑房子，你是要等重大建設落成以後，你去搶貴的，你才高興是嗎？加入買房阿元的 YouTube 頻道會員，我把高雄置產增值的寶藏都埋在那裡了如果你是蘋果手機你記得你要用網頁來加，你不要用那個內建的 App 來加，不然會被多收蘋果稅。反正我就一直研究一直拍那能拉抬房價的高雄市蛋黃區重大建設，那有阿元看房系列，就直接帶你去看會增值的房子是長什麼樣子。現在加入就能獲得幫你整理的高雄重大建設
都不用猜哦，我自己也有買高雄，所以你放心，你看到的真的就是我自己正在身體力行的功課。現在就加入買房阿元的 YouTube 頻道會員，馬上加，馬上開始抄作業。最後提醒你，不要炒房，不要炒房，不要炒房。你買在重大建設旁邊哦，配合政府的公益出租人的政策，做個好房東，守住房子，自然老了有房也有錢。我剛看 YouTube 的後台有 74% 的觀眾朋友都在看而已，沒有按訂閱就這樣還有55000訂閱，那就麻煩你幫我按訂閱，應該不久後就10萬了。10萬有什麼好處這樣我就會比較爽。對，按了嗎？按了好感謝你的訂閱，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錢。講八卦講八卦，及時行樂及時行樂，其實也很扯。以前當兵的時候叫我去收垃圾那我就去了。剛下部隊我就去了，然後就去收那個垃圾就收翻出幾個紙條，那個熱感紙不能丟紙類，你知道嗎？這莫名其妙，你政府搞那個幹什麼？你說那個電子發票，然後我們就會拿到一個上面有2顆 QR code， 那叫證明聯，它不是電子發票的本體，你知道嗎？然後那個東西不能丟紙類，就叫我處理垃圾就對了，然後就會有一堆兵都丟紙類。也不怪他，那個我也丟錯過，我以為他是紙類就熱感紙說不能丟紙類，他直接丟垃圾，他也不是塑膠好，熱感紙我就要去清清的時候無聊當兵就是這樣，叫我去幹嘛我就要裝忙清垃圾報告室然後去，然後15分鐘清完回來，你說報告我清完，好，你有做不完的事情大家都當過兵，大家都知道，好，那我清垃圾，清出來看一下，結果我看到什麼氪金的啦9000多的那個收據，我印象很深刻，我想我靠。我這個兵，大家都是兵，這麼有錢的嗎？這個玩個手遊就這樣氪金給他氪9000多然後還有很多那個什麼禮品卡，你知道嗎？那個我是沒在用，那個蘋果禮品卡我不知道，反正就一堆，然後後面都被刮開了，一樣叫我清垃圾。在軍隊裡頭，你看看大家都是20幾，普遍普遍平均年齡20上下，血氣方剛，最經受不了誘惑，然後他又我說自願役他又當兵，他又有穩定的收入義務役你月薪才多少？你給他氪9000，這什麼東西都是自願役自願役他們在及時行樂上真的很敢花錢，沒有什麼未雨綢繆這件事情現在當下爽我就要花就這樣。你要存什麼？他們只有價會存起來而已你要把錢存起來太難了啦，就這樣。其實兵的那個薪資是相对透明的嘛我就看那個上兵上兵。我靠，這個打手遊氪金說氪就氪這樣，然後還有滿街都雙 B 嘛反正我房子我都買不起了，那我就要買那個賓士我就要買 BMW， 爽啊就這樣這樣子就我只要把車門打開副駕車门打開，那個女生就會一直再一直跳上來爽啊，反正房子跟我無關我現在發現買得起，還發现可以全貸還有這種事對不對？你現在以前在我小時候，我印象中。開賓士以前都是很面爐，對不對？長輩說面爐，在面爐那個面爐能見度不高，有出現都是很好的車就是我們印象中的那個尊貴的賓士你現在你現在等個紅燈比如說大的路口等個紅燈，賓士車主車距，我靠大家都是超誇張，所以及時行樂反映在這裡房子太遙遠了，我不買了。當我眼中沒有那個，尤其台北市、新北市的年輕人當我眼中沒有那個3-4千萬、4-5千萬的房子要扛的時候200-300萬的進口車，這就很簡單了然後去看一下還可以全貸那個60期零利率，月付8888行我負擔得起，然後就去開了都這樣及時行樂所以不要講總之就是及時行樂啦。年輕人不買房還有一個現象就是，如果他真的有大錢的話，我的判斷是這樣，就是股票會排在買房子之前股票會排在，因為股票它門檻低嘛，你幾萬塊幾千塊都行，什麼零股，那你就可以參與這個股票大叫的地方美其名叫投資，但其實就是賭博。那股票因為它門檻低，所以說你在存到頭期款的這中間錢，我又怕花掉把它存在信任的股票上，是相當多年輕朋友的處理的方式，然後存着心態就變了，這很難講啦。就是你說投資，我跟你講，投資是剛需剛性需求，有錢沒錢都在投資，有錢本來就在投資甚至因為他投資才有錢，我們就不需要討論。那沒錢的年輕人也在投資，你知道嗎？不是還有一個新聞嗎？外送員他靠跑外送存了20萬，然後就去做股票全職然後賠光了
哦，然後現在又回去跑外送哦，然後就說他還要再回來，就怪怪的哦。股票因為門檻低哦，所以就讓大家花小錢就可以體驗一把這種真實 online game。你知道，出社會不久的大學生哦，他手上的手機打開3組的 app 哦，然後花花綠綠的，別人看他覺得他很專業哦，就放在裡面哦，可能連20萬都不到，這樣有什麼好看？股票就是這樣。股票波動又大，殺掉的人比靠股票賺到頭期款甚至現金買斷房子的人還要多很多。我還是建議說，穩健啊，投資真的是剛需。不是有一句話嗎？有錢沒錢買一張台積電好過年。現在台積電你要買1張看你要準備多少？沒關係啊，有零股啊行然後錢就會往這邊去，然後再大漲一波大漲一波，他發現他的股票賺錢了，看一下久久沒看來看一下，加16%，哇，我真是股神，當股神也沒什麼难的嘛，反正我就什麼都沒做，我就是股神了然後就怎麼樣，花錢就會突然大手大腳，走吃燒肉，我請你就這樣然後小錢一直消耗，一直消耗，一直消耗，你怎麼樣去存到大錢頭期款？所以在股市大家都是要拼一把大的啦。你說通膨通個屁膨，今天你都進股票市場了就投資績效然後跑贏通膨而已，你甘心你甘願再說了，就是20萬本金的外送員來說，他20萬去平掉通膨，有什麼好平啊？平個屁我要表達的事情就是說，一進股市就很容易就會失心瘋就對了。誰進股市的初衷是為了要跑贏通膨跑着跑着都變了都變成說海撈一波，就這樣。既然海撈一波，風險就相伴左右，就這樣。現在就是股票有3萬多點，然後你看我的留言影片底下留言很多股票一族跑來嗆就說房地產拜託白痴還現在買房，奇怪，那我們之前房地產在大漲的時候你在哪裡？然後現在股票在大漲然後問他的房子在哪裡？沒有他根本就沒有想要買房子，股票投報率那麼好，我幹嘛買房子？好，還有一個來我的賴嗆我就直接用嗆的我就跟他吵我怎麼吵？我要套他的話，就看說結果說什麼多少賺，白痴才那麼好，反正就來吵架就對了。那個截圖我就不放給你因為我已經把它，我也不知道那個賴官方賬號怎麼封鎖了，反正我把它對話給它折疊起來，我不要看他名字看他心情就不好。總之就是，就我一問他的本金才80萬，我靠，那難怪他就是怎麼買房子沒用，因為他買不起嘛，本金80萬，然後說是50幾，然後成長到80萬也行這就是本金小。然後股市給你相當不錯的報酬，也好像沒有什麼巨大的作用，就是會變成這樣所以股票就會變成這樣，除非你拼一把大的，真的給你拼到了，不然你不會離開股市的。股市就是被用來拼一把大的地方，看能不能突然壓中一個神股，然後怎樣又怎樣。他跟我講什麼台光電我說股票沒有永遠不跌的啦，他就說有啊，台光電，然後貼光好像還真的是那麼一回事。然後我問他有幾張，他說沒有啦，我沒買。我靠，就很怪，真的很怪。我還是害怕風險的人我還是趨吉避凶趨利避害，我還是歸在房地產這邊穩健很多你說歸房地產就不買股哪有？你有沒有看一下我的觀眾朋友們，每個人手上的股票都6位數、7位數、8位數的都有。你買房子買完以後可以增貸，你增貸突然那麼多錢，先拿去趴在0050再說先拿去all in台積電先拿去跟鴻海輸贏所貸多有。所以房子跟股票你先有房你就會有股票因為房子可以增貸你先有股你就很難有房，因為來個下殺來個怎樣按你的頭期款可能就會被重創個10%、20%不講了，聊下去到時候留言區又一堆股票一族跑來嗆聲。來，你認識律師朋友嗎？沒有的話你馬上就要有了，我在高雄好不容易才認識的超強律師朋友介紹給你，聽好婚前財產分配、婚後財產分別、買賣房屋糾紛、買到漏水屋、買到凶宅、預售屋廣告騙人、前屋主不肯搬走、仲介隱瞞事實、擔心合約有陷阱、樓上漏水不修、遺產分配不公、贈與小孩房子、擔心房子被詐騙、借名登記不肯還、遇到裝潢蟑螂、驗屋驗到想告人、室內裝潢糾紛、法拍屋糾紛、車禍賠償糾紛、家人遇到詐騙、土地被霸佔、遺囑相關問題、對付2鄰居、對付2房東、對付2租客。剛念的有中一個你就加了馬上就問。賴的 ID 是小老鼠 low help， 小老鼠 LAWHELP 加就對了，不要拖，法律事情越拖只會越難處理。祝你順利。